普利德动态平板 DRF 及静态的摄影与动态的透视造影功能于一体，采用业界领先的17×17英寸超大尺寸动态平板探测器，无论是在静态成像还是在动态成像模式下，都能够提供无失真大范围的高清影像，同时具有多项创新优势，全面满足各种临床检查需求。首先，它具有国内首推床体升降功能，既能方便老年人、儿童、极危重症患者以及行动不便患者上下床，也便于医生开展静态操作及各种造影检查。其次，对称设计床体配合球管大角度摆臂，可实现无死角摆位，电动控制的360度无限位旋转脚踏板设计，使病人无需转动即可快速高效完成多角度的观察。作为目前普放领域最新技术的代表，普利德动态平板 DRF 凭借过硬的产品质量和性能，获得欧盟 CE MDR 产品认证，这也是中国首张 DRF 新法规 CE 证书。同时，在2023年一招采市占率排行榜中，获得动态及微长 DR 市场份额行业第一。